壮壮，来吃烤翅的了。你从哪摘的南瓜还葡萄？我去对面爷爷家要了个南瓜，这不给两串葡萄。咱们家的一堆南瓜，你还要人家的？咱们家都是白绿南瓜，没这个黄南瓜。这个黄南瓜都锅盔是咱拧疼。嗯，这葡萄挺甜的啊。过来烧火来。好。现在烧火吗？等一下，我把皮削掉。你把这籽留下来，明年我们也种点这黄南瓜。好。 烧完坑，烧完坑，烧完坑。等会儿啊，我烧点啥去啊？好，别忘了，身份证换一次。对头。嗯，真好看。哦呦，差点没了。来，尝一尝。 我们俩为啥不到房子里去买？我喜欢在外面吃，外面舒服。再喝拉皮子。佩奇又给你跪下了。嗯，不好意思，来给你喝。都是吃完溜达圈去。走上2公里。